接着关注到，为了配合并办理好105年工业及服务业普查作业，高雄市政府在6号上午成立了高雄市工业及服务业普查处。那么实地访查将从4月15号到6月15号展开。这次普查家数约有155000家，预估动员约1000名人力。届时敬请各界支持与配合这次的普查作业。为了配合全国工业及服务业普查作业，6号上午在四维行政中心举行的揭牌典礼，正式挂牌成立高雄市工业及服务业普查处。而普查的目的将作为政府推动工业及服务业建设、改善工业及服务业经营的重要餐具。那么目的在于收集工业以及服务业的资源分布、生产结构、劳动力的特性以及资本设备，那么以及我们的经营概况等基本资料，来作为政府施政推动各项建设的这一个重要的一个参考的一个数据。高雄市由工业建设带动都市区发展，其中制造业产值更是居全国之冠。这次的普查家数约155000家，工业约占40%，服务业约占60%，规模庞大。那么高雄市的工业以及服务业的总家数，那么大概是在155000多家。那么这一个家数呢，是居全国的第4高。那么上次普查全年的产值大概在3兆9000亿，那么这一个产值呢，高居全国的第2高。那么产业的产值占我们整个高雄市的产值95%以上，那么是经济发展的主力，那么也是安定民生的基础。每个5年办理一次的工业及服务业普查，今年将在4月15号到6月15号进行实地访查工作。而本次普查正好可以为高雄的经济做个总体检，也可以了解全市各产业的健康情形。对于要推动各项产业政策，也是一个相当而且必要的工作。那我们这次高雄市呢，将会出动，整个人力大概超过1000人以上。那么在2个月的时间，也就是说从4月15日到6月15日，我们针对我们高雄市的工业以及服务业总共155000家左右，我们会进行做一个普查。期盼藉由这次普查办理，能够充实高雄各大产业资料库，提升城市的竞争力。为了办理好这次普查，不仅成立了高雄市工业及服务业普查处，动员约1000名的人力来共同推动，也敬请各界支持并且配合这次的普查作业。港都新闻张世明、徐婉珍采访报道。